小珍啊，讲到旅游，你是绝对的专家。哎，不要好说好。对，但是有一些人奇怪，他就是出游啊或者出国，好像都会踩到雷。那个应该是没做好功课的。有可能。因为我那天就是听一堆欧巴桑那边聊天啊，我就在边啊听啊，我就听到一个欧巴桑哦，哎，你做嘛哦，以后不出国啊，哦，国外拢写的一模一样的，没艺术啊呢。哦，怎么都会一模一样？不可能啊！他就是看到那个旅游宣传单啊，上面就写着冲绳16800，4天3夜，还不错啊。对啊。然后他就去了，去了以后，也感觉蛮划算的，也又便宜这样子，也玩得蛮开心的。回来以后，旅行社又跟他推荐，推荐那个琉球式日游，还有那个那霸式日游，Okinawa 式日游，他都去呢。去完以后回来，所以他才会跟那一群欧巴桑那边聊天说，哇，不去啊，你怎么不去啊？那个一模一样，那个哪有什么意思啊？就小小的猜测啦，大胆假设，Okinawa、冲绳、那霸会不会其实都是同一个地方？是啊。那他就是遇到诈骗集团啦。他反而是小琉球可能会比较不一样。我是真的，各位观众朋友，走到哪里都踩雷，是运气太差，还是根本就是你把就狗的拉吧，都不做功课？对啊，你没做工课呢。你做嘛，我还是像我都是去洛杉矶的 LA 啦。欢迎收看今晚开战吧，处处碰雷的地雷侦探器。这怎么回事呢？出门就是要做功课啊。对啊，但我们其实就是想说走到哪里玩到哪里就好。你看你今天来这里就是没有做功课，你才会整个融入背景。真的，我以为我是要做蓝区，想说可以跳色一点点，结果来好像只看到脸。你难得来上，然后又穿这个，而且你不能害羞，害羞脸变粉红，你又说散热。哎呦，我这边就不一样，那种自带雷达的人体避雷针。两位也是首次来上我们的节目。哎，对，是我第一次来，好久不见，大家好久。君君有来过吗？没来过，也没来过，都第一次来。哇，你看你那第一次来就知道要避开颜色了。你里面也是粉色，还是粉红啊？其实每个人身边呢，不乏都会有一个光明灯呐，反指标的朋友，就是去知名餐厅啦，也可以给他点到最雷的啦。好了，花大钱享受呢，不是买到雷品了，要不然就是买到瑕疵品啦。这种真的是让人家很容易欲哭无泪。哦，真的。可是同时也会让人家怀疑说，到底是这个人天生衰，还是他眼光有问题？基本上眼光有问题，然后可能贪小便宜或者什么之类的，对不对？因为眼光绝对有问题的。你进去那一家店，人家整本 menu 好好的，你就偏要点到人家可能今年卖的最差的一道菜，真的，这也太衰了吧！所以一开始要问一下大家啦，就是容易踩雷变反指标，绝对是运气太差惹的祸吗？请举牌。我觉得看什么事情，因为如果是旅游的话，我觉得是有没有好好做功课。我像我的秀场时期，或者是那个工地秀时期，常常就南北奔波嘛。那么我当那种巴豆腰啊，没加啊，比如说我要赶回台北的时候在路上就看到有一家小吃店。感觉好像还不错啊！我常常就会碰到这种雷点。真的吗？你是小吃店还是？可是我很常因为这样子，然后就你说越南小吃店。可是我很常因为这样子就碰到好吃的小吃店。对，也会。也是会碰到好吃的，但是你也会碰到那种不好吃的，因为那个频率太长了嘛。没炸。对啊，那不好吃你就会很那好因为肚子饿了一天，然后你就想要吃个好吃的东西。然后老板看到你还招待很多，有没有？不好意思，然后就只好硬着头皮把不好吃都吃掉。真的很气的。这个反指标的人生有多悲惨？我们来看一下网友到底是最受不了哪一些踩雷的行径，好不好？好。像幼云，情报站大调查，节目与网络各大社团合作问卷调查，让所有粉丝观众都有机会发表你的意见。而今天将由特派员幼云为网友们说出心底话哦。好，根据今晚开盘官方粉丝团，还有一个要用颜文字交流的社团，我们就来看一下到底哪些踩雷窘境呢？首先看到是第2名，去观光会变成大肥羊，连借厕所居然都要收钱，这占了23.5%。有网友就分享之前自己去旅游的经验，结果呢他就去电影院借厕所，
结果店员跟他讲说你要付钱，因为你没有看电影。对，然后呢，第3名就是满心期待的完美景点。结果是超级照片，好，这占了17.6%。网友就说呢，很多的景点其实都是靠一些广角或者是修图、修色，所以呢，其实你现场去的时候，那个跟你想象中的是完全不一样，甚至呢也有可能是因为景点变很红了，结果呢就引来一堆人呐，满地垃圾，甚至还有一大堆观光的阿公阿嬷，难得出游却踩雷，真的是让人家觉得很不开心呢。你们出游踩雷的几率有多高？其实我很少出游，因为都是因为工作关系，因为出去都会踩雷。对。没有他连在家里都踩雷了。今年4月份、5月份我去澎湖，我还真的有做功课哦。4月、5月应该还蛮舒服。对，就是要去看那个花火节。然后我想说，哇，好棒哦！然后我们去年就已经先订机票，然后都订好，然后整个朋友都约好，然后要一起出去玩。然后也想说，看到那个澎湖有介绍那个玄武园，超漂亮的。到澎湖的时候，刚好那一天天公不作美，就是飘起的这种飘了下雨。然后风也蛮大的。我们那时候10月时尚玩家去出的时候，你知道那有多夸张？哦，那个真的叫大。我们刚好碰到11阵强风，然后飞机，你知道我们还好，我们是下来的时候已经是你觉得我已经在写遗书了，你知道吗？因为我们的摄影师前一天到，他说他们前一天到飞机怎么降落？这样子晃哦晃，降落之后直接碰到又上去了。哇！哎呦，这真的这样超碰一下然后上去。我们回程的时候在飞机上不动哦。是还在等大家上来，还在晃，飞机还在晃，那真的很大，因为它台风算更小的海岛，所以那个风，所以我去到那个澎湖，我就想说要去拍那个很漂亮的，但是因为天公不作美，所以我也没有去到最大那一面墙的玄武岩，我们去到一个比较小一点的那玄武岩。你在放水？没有，我的那个雨伞也不是刻意去拿坏掉的雨伞拍哦。哦，那是雨伞了。那是雨伞，那是真的被吹到那个雨伞整个是开花。对，澎湖没有人在拿雨伞的啦，澎湖要穿雨衣啦。然后那一天又刚好遇到好像有那个很多那种学生去拍学士照还是什么，就那一天去到那边是看到人满山人海，人山人海，没有办法拍到那种很大面墙，只能这样一点点而已。后来呢，我拍完之后，我回到饭店，我后来发现饭店呢，它有一面墙是高画素的玄武岩，直接贴上去就好。早知道我在这边拍就好了，我刚才跑到现场，然后被风，好好笑，不一样啊！要现场去感受一下那个风，真的，而且其实听到毕哥讲那个天气的事情，像我们最近带孩子去露营，然后我们也都是大半年前，但是露营的时候，我们常常会遇到什么快山崩啊、土石流，这些都算了。我们要去露营时间，可不可以跟我们讲一下？对啊。然后想说好，那不去露营就算。然后我就想说，几年前我就带他们是去那个冲绳，我先去带他们去冲绳。你是冲绳还是 Okinawa 还是那霸冲绳附近。就我们看那个无料公园，那个溜滑梯，28公尺超长的。然后我们家4个小孩嘛，我们就爸爸在后面，然后我在前面，然后我们就你看每一个建构式的公园，上面那个超不滑。然后一根一根的哦，它是滚筒式的吧？对，然后超痛。不是那个，你不用去那边玩啊。为什么？那个哪里有？你要去哪里玩？你去那个新竹货运就有啦。后来我才发现太阳啊照射，然后它又是橡皮的，所以很烫。然后我看到每个人都拿那个板子上去，我们都没有，就是观光客啊。对。然后我就想说，好吧，那回来台湾我也带他们去一些，因为最近台湾都很多那种公园很漂亮。对。我也带他们去喽，然后是马卡龙的，很大，有没有？哪里啊？你看中吗？我一去，你知道吗？溜滑梯还要排队排半小时，然后去的时候，我跟你讲，光是停车位你就要找1个小时，还没有到现场。到了现场以后，你跟那个溜滑梯大概距离有100公尺远，大概这样子。然后小朋友就觉得说，妈，我们还是回家好了。真的。对啊，只是一个溜滑梯，溜不到1分钟，排了1个小时。妈，我们去我们家公园楼下有没有河滨公园就可以，没关系，真的没关系吗？跑到台中去。对。
可是有时候出去玩就是为了想要放松嘛，对就轻轻松松的玩，带着愉快的心情出去，当然是希望呢不要败兴而归，对希望开开心心的回真的忆。对，可是有人是因为你雷老公吗？你才扫兴回来吗？讲对了，我人生胜利组是因为我旁边有一个很雷的老公。因为啊，假设当我有选择障碍要2选1的时候，我就会说，老公你选什么？他永远会选那个最难吃的啦，最爆的。对，所以当我2选1，你选什么？1选 B， 哦，那我肯定选 A。然后长期这个婚姻走下来啊，我都选择正确。不容易耶，很好我人生超感谢他的。你选择他算是我选择他是最对的事情。几率好高哦，他真的很高，10次有9次半呢。然后像全家旅游，那因为我年轻的时候做旅游节目的主持人，所以我其实很喜欢安排旅游，小孩去哪里啊，做功课啊，去冲绳啊，安排啊，第1天、第2天、第3天。其实从小到大这8年来吧，都是我安排，大家都玩得非常开心。那某一年呢，我老公因为我真的太忙，我老公说，不然这样，老婆我来安排，你放心，好恐怖。我就看了他一下说，确定哈，确定。他说。我知道你会慌张啊，不然这样，我看那个订饭店，我就把我手机拿给你看哈，这样子你也确定一下，就不会你知道发生什么事情。我说哦好啊，他就在订饭店，他就这样划给我看，你看。我们就包了一个宜兰民宿，就会约几个家庭。宜兰民宿很多都很好玩啊，很大啊。而且宜兰民宿会出什么事？对，会出什么事？我也没多想，那我就在做我的事情。他就讲，你看泳池很大，有桌球，有篮球，还可以打撞球。我一看，真的蛮大的。我们总共4个家庭去，当天我们就要开车下去，都好开心哦。然后因为那时候好像8、9月还是9、10月吧。每一个人到了现场，第一件事情一定是所有的小孩赶快换上泳衣，赶快去那个大泳池。有啊，大家就很开心呐，穿那个游泳圈啊什么的。那当然，小孩偶尔吃到水很正常嘛。我那时候我的老2、3岁吧，他就不小心吃到一口水，我们没多想啊，玩哇，玩到大概6点，我们要开始叫吃的上来，我就看到我儿子的脸色不大对劲，就白白的啊，然后。没有什么血色的嘴唇，就很奇怪，他就开始有点这样在发抖。我就说发生什么事了？我儿子这样，这样喷出来，就像新加坡的那个人石头鱼生那个。他吐1次就算了，他连吐3次，哦天哪！然后我就你赶快接，按照这样吐一定是吃坏肚子嘛。对啊，我们没吃东西，就是那一口水，就是那个游泳池那么大，可能就真的有一点不干净。可是其他小孩没事，对啊，不知道，所以你小孩可能有一些可能比较不好，可能刚好那时候才3岁，可能偏小，吐完就算了，没多久他开始，妈妈，我想拉，你看，你就马上闻到，因为他还在包尿布嘛，就是肠胃的问题，就是肠胃。好，二话不多说，我们直接跟朋友说，你们玩吧，我们直接赶回台北急诊。天哪！然后我们就才去哦，还不到晚上，可能才7、8点吧，吐成这样，拉成这样。其实你没有心啦，你没心情玩啦，什么桌球、撞球你都不想玩，我连拍照都不想拍了，我整个就这样。好，一路我们就回台北了，直接挂急诊，挂完急诊就开始吊点滴。好不容易孩子睡着了，我跟我老公老死不相往来，他在里面照顾儿子，我坐在外面。我非常，因为问题又不是他的错，对不起，他也不大敢看我，因为其实过去都是我安排的，都很好啊，没有状况啊。就是奇怪，被你安排1次，然后怎么一次就送急诊，就人面狮身，啪，而且拉得很夸张。然后他出来就换我进去，我就不想看到他嘛。直到我们都到12点吧，我去楼下买一个东西吃，他说老婆，好啦。对不起，下次都你安排哦，你安排最好哦。我就说对了，我安排就好，安排1次，上天就在告诉你不要再安排这些事了。有些人就是这样啊。其实下次去就叫你老公先去那个喝看，先不用这样，测试一下，先试一下，让他试试水温，先吃。真的。下次我不想看到你，我想要看到你。亦或者他私底下是一个难搞的废物。不要哭啦！看到你要高兴。就是现在啊，脱光就站在这里。媳妇勾公公的手走路正常吗？假设我有媳妇的话，我是 OK 的。小姐不息地24小时不断线，强档综艺节目热映中，搜寻东森娱乐台。今晚开战吧，让你永远选对边。
今晚开战吧，让你总是被称赞。新形态互动式综艺节目，快来订阅，按下小铃铛哦，小铃铛哦。